半的小孩这样，其实应该已经算蛮会爬的。来，下一个比较高的哇，另外一边要小心哦，不要踢到哦。哇，现在已经差不多下午5点多了，然后我觉得天气变更好，然后而且会比较凉一点。我觉得其实这时候带小朋友来那种大安公园，其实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比较不会这么热。哎呦，转过来这里，看妈妈。到中间去，转过来。天空超美的，棒！下来吧，小心哦！我现在可以爬这么高了哦。对啊。是吗？你是猴子吧？小心不要砸下面小朋友哦！有小朋友我会抢吗？所以要小心啊！不一样。出来了吗？其实他力气算蛮大的。还有你在脚太那边麻烦可以吗？是它会就是可以这样子勾住，然后你应该就可以。真的假的？这样当然不行。再介绍什么东西？你以为你也问啊？这么简单，我们不是要让小孩
可以，都可以。单装的，你的红内裤好明显。这样子可以。还是爸爸来示范。我没办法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要怎么做？我年纪大。快点，快点，来来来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要怎么做？我现在只能这样子而已。然后呢？好，来，再。我知道你。不行，现在体力有点差。不行啊，他没有抓好啊。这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哦，带他们去那边玩好了。嘿嘿，抓到你了。这边呐，它是最大的。